开心今天来到这个活动，那我希望帮我们市会就是宣传，就是我们长者们募年菜的活动。那其实可以透过就是募年菜的捐款的专线，其实不一定要捐款，就是其实100块、200块，就是这样小小的金额也是可以，就积少成多。然后或者是你有什么衣服啊，旧的衣服啊，鞋子啊，外套，一些外套啊，其实都可以给长者们，这样就是一起尽一份心力，这样社会会更温暖的。哇，其实。